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自性圆满，三生有五念，离障本来护主龙请大七情无垢光尊常护我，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我发了菩提心之后呢，现在我们继续讲大乘专经论。大乘专经论呢分了24品，次第呢通过无上五义进行开显。那么无上五义当中呢，其中第一个所安立呢已经讲完了，那么现在正在讲这个第二义啊，可以说分别所知。分别所知呢，主要是了解大乘和小乘不共之处。那么大乘超胜小乘之处在哪里呢？那么就通过这个皈依种性、发心、修行，那么从这样一种这个4个角度呢进行这个观察。那么在这个当中呢，讲到了这个从它的基吧，一些小乘大乘就差别的基，从种性开始，然后呢它二者之间的发心，然后呢就说是这个修行啊，这方面呢全部已经可以说做了观察。观察完之后呢，那么对大乘有信解的这样一种修行者，自然而然就会对大乘的教法呢升起不可抑制的这样一种欢喜之心。那么现在呢，我们在讲无上五义可以说这个分别所知当中4个科判当中的第2个科判，那么讲这个大乘种性。那么大乘种性呢，也是从这个可以说3个方面进行宣讲的吧。3个方面当中呢，首先呢就是讲的这个可以说是这个略说，然后是广说。不是略说广说，那么就先讲具有这个种性的这个情况，然后是不具种性的情况，然后呢第3个呢是赞叹大乘种性的方式而设计的。那么其中呢前面2个科判已经讲完了，那么今天呢就开始讲第3个科判，以赞叹大乘种性的方式设计。那么就最后这2个颂词呢，主要是赞叹大乘的种性，从这个方式呢可以去设计的。首先呢就讲到广演生大法，令性令极人，究竟大菩提，二知二性胜。那么可以说这个地方呢，这个颂词呢主要是赞叹了大乘的种性，那么就是说是二性胜这个方面就是它的这个重点。那么最后这个颂词当中的最后3个字二性胜呢，主要是它的重点。那么二性呢，一个是这个自性助种性，第2个呢是这个习种，那么就是说真上种性，那么随真种性，那么就从这2个方面呢讲超胜。那么具体的超胜的方式呢，那么通过可以说是前面有3个方面呢进行开显的。首先讲呢广演生大法令性。广演生大法令性呢，那么就是说菩萨他在做利他的事业的时候呢，他可以就是说这个广大的开言广演呢就是广大的开言，那么就是说生大法。那么生大法呢就是包含了2个方面，一个是甚深的教法，一个是广大的教法。那么甚深的教法呢，当然就是指这些可以说是这个宣讲空性方面的甚深的这个教义。然后呢有些地方讲呢宣讲如来藏方面呢也是甚深的，因为在讲甚深法界、甚深见解的时候呢，没有超过如来藏的这样一种这个觉知的方法。所以说呢空性大光明2个方面都可以叫甚深。那么就是说广大呢，那么从菩萨的这个种性发心，他的修行，从6度四摄这些角度，从所有地度的功德，然后从如来藏它上面等去的这些可以说是无边的福德的这个角度来讲呢，也是相当广大的。所以说呢在这个方面讲的时候呢，广演生大法，菩萨他有这样一种殊胜的这个能力，他在度化众生的时候呢可以说是这个阐述甚深广大的法，而且是广演。那么像这样的话就能够令这些没有对大乘教法升起信心的众生呢令信。所以说呢广演生大法令信，那就是这个样子讲的。那么就令这样一种众生呢对这个大乘的教义呢升起一种信解。然后呢广演生大法令极人令极人。那么令极人呢就是说他宣讲这样一种这个大乘的教法，不单单是令这些众生升起信心，那么在升起信心的基础上让他们对这样一种这个大乘的修行呢极能堪忍就是极为堪忍，就是他自己呢就是愿意去入大乘的修行，或就是说在升起信解的基础上呢，那么就是说精进的行持这样一种大乘行为。所以说呢叫令极人。那么就是说是广演生大法令性和令极人之后呢，最后怎么样呢最后呢就是究竟大菩提，最后呢就把这个自他呢安置在究竟大菩提的这个本体当中这个方面就讲到了这个究竟的果。那么可以说是这样一种这个3个体性吧。第一个呢是广演生大法令性，第2是广演生大法令极人，第3个呢是究竟大菩提。那么这3个方面呢就说是超胜的。那么怎么样超胜呢最后一句讲到二知二性胜。二知二性胜这一句呢稍微难懂尤其是二知呢就是难可以说是稍微难懂一点吧。那么我们可以观察这个二知当中的二是指什么呢？二知当中的二呢就是指世间和二乘。
世间二乘呢就是这两种人吧。这两种人，那么讲这两种人是什么意思呢？那么这个知呢就可以说是这个开显它的含义，就是说呢前面已经宣讲到了这个大乘种性它所具备的令性令极人究竟大菩提的这样本体，然后呢再来比较世间和二乘。那么比较了世间二乘他们所具备的种性，他们所具备的这样一种这个修行，或者他们所具备的果，方方面面一比较的时候呢就知道就了知了菩萨的二性是超生的从这方面讲二知二性。那么二知二性呢，就是通过比较声闻和声闻缘觉，比较世间人就可以了解那么菩萨的自性住种性和菩萨的这个修习种性，这二者种性呢是超胜的就绝对是超胜的。所以说呢，像这样讲到的时候呢，就是二知二性胜。那么就这个二性怎么样区别呢？那么就是说是令性和令极人呢，这二者主要是自性住这个种性所显示的。就是说菩萨呢他自己因为有了自性住种性，所以说能够对大乘教法信解，能够对大乘教法呢，就是说他的修行呢升起这样的极人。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主要是自性住种性所包含的。然后呢，究竟大菩提呢，它是从修行的种性而生成的究竟大菩提呢，主要是从修习种性习种。那么习种呢，就是说你发心，然后修持菩萨道，然后逐渐的圆满资粮，你的种性呢逐渐增上，最后呢就是说达到究竟大菩提的果位。所以说呢，这个呢是从习种来讲的。因为说呢，通过比较世间和二乘这两种人，可以了知菩萨的二性绝对超胜的。这方面就讲到了这样一种这个令性令极人，然后呢就究竟大菩提来可以说是了知菩萨种性的超胜。那么下面呢再讲增长菩提树，生乐即苦生乐即灭苦，自他力为果，此圣如极根。那么这个宋词呢，主要是讲大乘种性犹如极根一样。那么这个极根呢，就是吉祥的树根吉祥的树根，吉祥的树根呢是指不失坏的树根的意思。那么这个吉祥呢，就是指方方面面都很圆满，没有失坏从这个方面讲。所以说呢，大乘的种性如果方方面面很圆满，没有失坏，彻底就苏醒的话，它就有这些功德。那么有什么功德呢？就讲增长菩提树这是这个可以说一条，就好像呢世界上的种子，一个不坏的种子呢，它可以逐渐这个生出它的这个可以说是它这个苗芽，然后呢茎等等，像这样的话逐渐增长的。那么同样的道理呢，那么就是说是大乘的种性呢，它也可以作为大菩提树这个增长的因。大菩提树呢，它是一个比喻就像一个非常繁茂的菩提树一样。那么它的根本是什么？它的根本呢，就是这个大乘种性的这个种子。大乘种性的种子以它作为这个基础，然后呢，不断的这样一种这个不断的这个生根发芽的话，那么这个大菩提树的它的这个本体呢，就逐渐就说是这个生长，逐渐的这个可以说是这样一种圆满。所以说呢，这个方面是增长菩提树是以这个大乘种性作为根本的。然后呢，还有呢，就是生乐即灭苦。生乐即灭苦呢，那么当菩萨在修持菩萨道的过程当中也就是说这个菩提树在不断的增长过程当中呢，不单单是就是说是就近的时候能够做利益，就是在生长的过程当中也能够可以说做利益。那么怎么样做利益呢？生乐即灭苦，就是说呢，它这个菩提树它的这个枝叶如果说一旦繁茂起来的话，它的树荫那么可以就说是这个给众生带来安乐，给众生呢带来这个灭除痛苦。那么给众生带来什么安乐呢？对于众生在树荫下面乘凉的时候呢他就感到非常的这个非常的舒服，这个方面就生乐方面讲的。然后呢如果你在这个菩提树下面去乘凉的话，那么众生非常酷热的这样一种这个热劳，像这样的话热天当中非常就是说难以忍受的这样一种酷暑呢，这个痛苦也能够消除。所以说呢，这个就是在菩提树生长过程当中它能够带来的这样一种这个生乐和灭苦。同样的道理呢，菩萨他在修持菩萨道的过程当中，通过他的菩提心的能力，通过他的修持善根福的智慧的能力呢，他可以就是说是让众生得到安乐，然后呢让众生的种种痛苦得以熄灭这个方面就是在修行过程当中的生乐和灭苦的这样一个功能。然后究竟来讲呢自他力为果那么就是说一旦这个菩提树上面果实成熟的时候呢，那么就说是这个自他力都可以成熟的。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
自他力是什么？比如说这个从这个树来讲的话，这个树呢，它的智力呢就是它的果已经就是说成熟了，它的果呢，它的硕果呢已经就是说丰收了。从这个方面讲呢，就是树它自己的智力。然后呢，他力呢他自己就是说是这样，他自己所生出的这个果实呢，能够给其他众生就是说食用。所以说从这方面讲的自他力呢，是从菩提树果的角度可以安利的。然后呢，就是说是从菩萨他自己修正圆满的时候，一旦就是说是现证大菩提的时候呢，他的自他力已经圆满了。从自地的角度来讲呢，已经获得了佛陀的法身；然后从他力的角度来讲呢，已经获得了报化二身。所以说呢，自他力为果。那么此圣如极根那么大乘种性呢，就是最为第一最为超胜的，这个叫做此圣就圣呢，就说是就是说最超胜的，没办法相比拟的，如极根。那么这个种性呢，就像吉祥树根一样。那么一切的功德呢，全部都是以大乘种性为基础而可以说是这个生发的。所以说呢，在这个最初位的时候呢，苏醒自己内心的大乘种性是尤为重要的。因为嘛，在这个本论不管是广讲的时候，还是讲这个摄义的时候呢，都是一再赞叹了大乘种性的殊胜。所以说呢，一旦大乘种性苏醒之后呢，大乘教法没有修不成的，没有就是没办法去入的这个道德本体。所以说现在呢通过方方面面的苏醒自己大乘种性非常关键的。那么以前没讲过呢，虽然有很多苏醒种性的方式，但是一个就是大悲心，一个就是空性慧。所以说呢平时的话多修这个大悲心对多缘一些众生呢修持大悲菩提心，然后呢多修持可以说一切万法无自性的空性慧。通过这两种呢就能够苏醒大乘种性，一个呢是苏醒这个色身种性的因，一个呢是苏醒法身种性的因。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必须要立的就说是圆这样一种大乘的这个能全所全立的修持这个方面就能够使大乘的种性逐步苏醒。那么这个以上呢就讲完了种性品。那么下面呢我们开始讲发心品第五就是在24品当中呢它是第五品。然后呢就是说是在这个什么呢，它所全的内容呢是讲大乘的发菩提心。然后呢它是在这个分别所知当中呢，它是讲第三个科派第三个科派主要是讲种性苏醒之后呢必定要发菩提心，从这个方面讲的。所以说第三发心分四：一发心之体相，二发心之分类，三发心之比喻，四发心之发心功德之赞叹那么这一品当中所诠释的这个菩提心，那么到底是就是说讲哪一种菩提心呢？我们知道呢，菩提心有世俗菩提心，有圣义菩提心。那么从本论的能全所全的这个角度来讲，着重在讲世俗菩提心，当然也讲到了圣义菩提心，但是呢，它着重所宣讲的就是世俗菩提心的本体。尤其是在讲这个22种比喻的时候呢，都是按照世俗菩提心的这个它的本体来做比喻的。所以说呢，像这样观察的时候呢，就说是这个本论主要的所全，它就是世俗菩提心。间接呢会说是这个简略的方式呢，也讲到了怎么样修持怎么样获得圣义菩提心的这样一种这个方法。那么就是说这个本品当中呢分了4个科判来讲。首先呢讲第一个科判发心之体相，那就是说发心的体相这个大乘菩提心它是什么样的体相呢？就按照一个颂词呢进行观察的。勇猛即方便利益即出离，四大三功德，二义故兴起。那么就是说是这个颂词当中在讲体相的时候呢，是通过四大三功德二义这3个方式呢进行观察的从这个3个方式呢进行这个可以说是讲解的。也就是说通过四大来诠释三功德，而这样一种四大三功德呢可以说是包含在二义当中。因此说呢从这个就是说第3句第4句呢就可以知道所谓的这个可以说是菩提心它自己的体相。那么首先我们讲所谓的四大呢，第一个呢是勇猛就是勇猛宋词当勇猛就是勇猛大的意思。第二呢是方便，那么就是方便大。第三呢是利益呢，就利益大。第四是处理大，那么就是按照这个4种大呢进行观察的。那么什么是勇猛大，什么是方便大呢？我们就说次第的宣讲。第一个呢是勇猛大，勇猛大呢主要是讲这个披甲精进披甲精进。所谓的披甲精进呢，就是发一个誓愿平时我们讲这个学习披甲精进的时候呢，都是发一个誓愿披上一种誓愿的铠甲，把这个誓愿就是说誓言的铠甲披在身上，像这样的话就可以去冲锋陷阵。所以说像这样的话，我们自己要修持菩提行之前呢，首先要发一个誓愿，这个誓愿就是我们这样的话最初的一种铠甲。所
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勇猛呢，就是指这个披甲精进。那么这个披甲精进是怎么样了解的呢？就是说自己呢，就原大乘的法义吧，通过文思修的方式去入的啊。首先对他的法义呢，通过听闻、思维、修习的方式呢，了解或者信受这样一种法义。那么信受了之后呢，再发愿呢，对这样一种法义呢，必须要实际的修持啊，这个就要做勇猛。他自己的这样一种心呢，就是非一般的世间的心，非一般的声闻啊缘觉的心所可以比拟的。所以说他的心态呢是最为勇猛的，大菩提心呢是最为勇猛的。所以说呢，这个披甲精进呢，也是可以说是从一个侧面讲到了菩萨勇猛的发心。所以这个就是这个第一大勇猛大。第二个呢是方便大。所谓的方便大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加行精进。所谓的加行精进，以前我们讲过很多次了，它不是指前行的意思。这个加行呢，就是实修的意思啊，实际行持、加工用行就叫做加行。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方便的是加行精进，也就是说按照你所发的誓愿那样而去入实际行持，这个叫做这个方便，这个叫做这个可以说是加行精进。那么我发愿呢要这个通过文思修的方式去入大乘信解大乘。所以现在呢我就开始通过听闻大乘的经典论点，然后呢思维大乘的论点的含义，然后呢修持大乘的含义，从这个方式呢对大乘的这个经论大乘的所权升起一个信解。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发愿的时候呢，我一定要行持六度等。所以说呢，我在这个发完愿或者了解大乘的这个教义修法之后呢，我需要通过这样方面去行持。所以这方面呢就是这个方便就是加行精进的意义。第三个方面就是利益。那么利益大呢是什么呢？利益大呢就是利益众生的意思。那么就是说发到大乘菩提心的人呢，他不是就是说为自利的确确实实他的主要的核心不是自利，他主要的核心呢就是说利益众生，怎么样利益众生他就怎么样去行持。所以说呢，在行持的过程当中呢可以说甚至于都把自利呢放于一边的，是这样讲的。那么虽然把自利的心放于一边，但是呢菩萨也修持自利，这是不矛盾的。菩萨修自利，他是为了利他而修自利的。所以说这个就和其他一般的人修自利是为了自利这个方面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要菩萨吃饭或者菩萨念咒菩萨修法，实际上呢看起来好像是在修自利，他自己得到很多功德，但是他这样做的原因是什么？他这样做的原因是为了更有力量去度化众生。所以说他的核心绝对是利益一切众生的。这个方面千万不要搞颠倒了，如果这个方面一搞颠倒了，我们的修法就不成为大乘的修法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利益大呢，就完全一心一意呢为了度化众生而奋发的，这个叫利益。或就是说呢，他自己修持菩萨道呢都能够利益众生这个叫做利益大。而确确实实呢，菩萨的修行对这个众生有很大的利益不是小乘的人对一般的众生有是个微小的利益，或者世界上的善人对人也有利益，但是他利益毕竟是微小的，那么他只能够让这些世界上的人呢得到一些物质的或者说这个浅层次的精神的他的这个安乐而已。小乘的这个利益呢能够使这些众生呢就说是修持或者信受佛法，或者将他们安置在罗汉果当中。大乘的利益就不是这样的，大乘的利益呢让他们离苦得乐，从因从果从方方面面呢可以绕益，所以说利益确实是相当大的。然后第四个呢是出离大。所谓的出离大是什么意思呢？所谓的出离大就是获得佛果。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出离有很多种比如说我们说从地狱出离到恶鬼了，所以或者说从恶鬼到出离到旁生了，这方面都是一层一层在出离。或者我们说从恶去出离到了善去了这个方面也叫出离。所以说这个出离有很多种，或者就是说小乘的出离呢它从轮回当中出离到了这样一种这个小乘的涅槃的果，这是也叫出离。但实际上呢，在各种各样的出离当中，能够叫做出离大的单单是佛果。因为就是说佛果呢，它真正彻底的从一切粗细的轮回当中得到了解脱，得到了出离了。所以说呢，他这个大乘菩萨的出离呢出离大呢就是佛果。所以说这个出离大就是讲佛果的。这方面就讲了四大。那么通过四大呢来诠释或者说来这个圆满三功德。那么三功德呢，也是在四种大的这个基础上面吧，在四种大的基础上面呢安立的没有离开四大，单独有一个三功德的体系。那么所谓的三功德呢，那么就勇猛和方便这个是一种功德。那么是什么功德呢？那么就说是这个可以说圆满承办丈夫所做的功德。那么这个丈夫呢就是说当然是指这些大丈夫的意思了。大丈夫呢就是指这些这个大伟人这些大菩萨，他们呢就是说是这个所做的功德，那么就说是勇猛和方便。也就是说呢，只有大丈夫只有这些就大菩萨呢，他能够就是说是做到勇猛大就是发起一个披甲精进，才能够做到这个加行大就是说是这个方便的行持种种这样一种六度。所以说呢，其他的这些小丈夫或者其他一些士妇呢就做不到的。所以说呢，就是第一个丈夫所做的功德呢，就是勇猛和方便进行了解的。
第二个呢，就说是这个义大就是说是圆满义大嘛。圆满义大呢，就是讲第三个四大当中的第三者就是利益大。利益大呢，就说是它就说这个可以说是这个义大的功德。那么它意义呢，确实很大的，因为众生对一切众生做利益的话，它就是不像一般的事业，不像小乘的事业，它的意义呢非同寻常，所以说这个叫做这个利益大。那么第三个呢，就是讲这个功德吧。像这样的话，就是说第三个功德呢，主要是讲圆满的这个受果的功德。圆满受果的功德呢，就是指出离。那么就第四者就是出离。那么第四者出离呢，绝对是圆满的受果这个我们必须要讲了，因为就是说佛果呢，佛果的功德呢是再没有就说是超乎其上的，佛果的功德就是最圆满的。所以说呢，像这样如果说要讲圆满受果的功德的话，就是指出离，就是指大菩提果。所以说这个方面就讲到了四大三功德。就是说大乘的菩提心呢，肯定是要具备四大，要具备三功德的。如果不具备四大，不具备三功德呢，不叫菩提心就没有菩提心的体相了。所以说呢，我们自己呢就观察自己的内心吧，有没有这样的体相有没有勇猛就是说有没有这样一种这个披甲精进，有没有这样一种加行精进，有没有利益众生的行为，或者就是说如果没有这样一种这个心呢，当然就不需要讲有没有佛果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前面三种是因，后面呢就是果。那么就是说前面的四大三功德，如果要归摄的话，归摄到二义当中归摄二义当中。所以说呢，第四句讲二义故兴起。二义故兴起，那么这个二义是什么呢这个二义呢，不是指是他二力这个二义。那么这个二义呢，就是说平时我们所讲到的，经常所引用《现观庄论》当中是讲到的这样。那么发心为利他求正等菩提，发心为利他求正等菩提呢，这个就是二义。那么也就是说，第一个呢是为了度化众生故，第二个是呢为了度化众生故我要成佛。一个是悲心圆众生，一个是智慧圆佛果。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这个发心为利他求正等菩提呢，这两句当中就圆满的包含了二义。平时我们发菩提心的体相呢，也主要是从这个二义方面进行宣讲的，大悲心和智慧，或者说圆佛果圆这个可以说是众生。就是说首先他讲的是发心为利他求正等菩提，这个句子的人权呢，它的排列呢都是有根据的。因为大乘菩萨呢，他是以度化众生就是说为他的这个己任的，所以说呢，为了度化众生我才求佛果的，那就是这样的，不是为了求佛果我去度化众生，这个就搞颠倒了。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他的一个前提，我一定要度化众生。那么度化众生的方面是什么呢度化众生的方面就是成佛。所以说呢，发心为利他呢求正等菩提，就是从这个方面讲的。二义故兴起，那么就是这样一种这个圆佛果和圆这个众生的两种心呢，实际上是一种是心所是一种心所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也就是说发起这样一种这个世俗菩提心呢，它绝对是第六意识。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这个第六意识的心王作为这样一种这个本体作为主要的在这个前提下面呢，和他第六意识的心王同时升起来的这个四心所呢为辅助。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从这两个这两个这个体相合起来的时候呢就是这个地方讲的兴起从这个二义故呢，就是升起了菩提心。那么就是在讲菩提心的体相的时候呢，关键是在于二义故兴起这一句二义故兴起。二义故兴起就是讲发心之体相当中的体相就是从这个第四句当中呢体现出来的。所以说呢，就说是这个发心就为利他求正等菩提呢，这个方面主要是发心的体相。这个就讲完了这个第一个科判。那么下面我们开始讲第二个科判就说是这个发心之分类分三。那么就是说发菩提心有什么样分类呢？那么像这样的话就分了这个三个侧面已经讲的：一以地分位而分；二以根等而分；三以表示仪规及法性真谛获得而分。那么就从这个三个侧面进行宣讲的。首先讲第一个方面呢，以地分位而分。宋词当中就讲到信行与净依、报德及无上、发心依诸地差别有四种。那这个宋词呢也是很多论点当中反复引用的。那么再讲呢，就说是这个从这个以地而分菩提心的时候呢，那么就是这个宋词。我们在学习三界论的时候呢，讲菩提心的时候，刚开始讲菩萨戒的时候呢，也是这样一种这个宋词宣讲的，只不过它翻译的方式呢稍微不同而已。那么就是说是这个以地分位而分呢，第一个呢就是讲这个信行位，第二呢是讲净依位，第三呢是讲这个报德位，第四呢是讲这个无障位。那么就讲这个四个侧面。
这个四个侧面呢，那么性行呢，它主要是质量道和加行道所设的就是说圣解行地所设。那么性行呢，就是圣解行地所设的这样一种这个菩提心。净一呢一地到七地之间所设的菩提心。报德呢，就是八九十三清净地所设的菩提心。无障呢，主要是佛地所设的菩提心就是这样从这个四个方面进行宣讲的。那么就说是这四个位，那么次第的进行可以说观察。第一个方面就是性行。那么性行呢，就说是质量道和加行道。为什么叫性行呢？因为质量道和加行道它属于凡夫地所设的。凡夫地所设呢，那么就说是这个证悟空性的智慧这个是没有的。然后呢，就是说自他平等的这样一种这个心呢，也是没有的。所以说呢，像这样因为没有这样一种这个证悟空性的智慧，也没有自他平等的菩提心的缘故，所以说呢，他对菩提心呢，只是以信解的方式来所缘的只是以信解的方式。就是说呢，我信解菩提心菩提就是这样的，我信解它，我这样一种这个相似解行持。就是说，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它是将菩提心呢以所缘也说通过信心所缘的方式来修持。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安立成信行位信和行这两个方面讲，或者有些地方讲圣解行位信解位都是实际上是一个意思。它主要的就是说依地而分，这个地呢，主要是讲这个质量道和加行道凡夫地，从这个方面进行宣讲的。然后呢，就是这个第二个方面就是净一净一呢，从这个一地到七地，一地到七地呢，它具备两种功德具备两种功德，称之为清净。那么就是说是这个第一个功德呢就是讲他自己在一地到七地在修持菩提心的时候呢自他全部平等。那么也就是说不会认为这个是我在修自力，然后呢第二分钟或者第二忘掉了，然后呢还要修个他力，或者就是说他力为主，根本没有这样的。反正呢他就是说是一到了这个一地以上吧，他自己所行持的菩提心呢全部都是平等的，没有说现在我为自力而修，我为他力而修。实际意义上呢，自己做的时候也是在为众生做比如说呢他自己在这个念经的时候，他都不用想的，反正呢这个我在念经呢就是为了众生得了利而念经的。所以说这个方面的自力他已经平等，已经平等的缘故呢，称之为清净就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他的心相当清净，不像就是说圣解行迹，圣解行迹呢，它智力有偏大一点智力的话这个心要偏大一点的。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是这个智力和他力呢有差别的。所以说从这个角度来讲的时候呢，还不算清净的心。那么就自他平等的时候呢，称之为清净心。所以说这个是第一个根据。那么第二个根据呢这个一地到七地之间呢，它已经有了空性慧已经有了这个证悟空性的智慧，所以说呢他已经有能力对治烦恼障和所知障了。那么一地的时候呢遍计的烦恼障所知障彻底灭尽了，然后呢二地到七地之间呢逐渐开始断除这个具身的烦恼障和所知障。所以说从这个角度来讲，它是有清净的所依的有个清净的所依。所以说呢就是说一地到七地这个菩提心呢，它是清净心的所依处。所以说呢就是称之为净一发心，或者说有些地方讲的清净意乐发心清净意乐。清净意乐呢，一方面是指他有这样一种对治二障的智慧，一方面讲呢他有自他平等的智慧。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从这样一种两个方面呢，称之为这个清净意乐发心，或者说是这个净一发心。那么第三个呢，就是指报德发心，或者有地方讲艺术发心我们以前在学的时候背诵的时候都是背艺术发心。那么像这样的话，就是八地九地十地三清地所设的这样一种殊胜的菩提心。那么这三种清净的菩提心呢，根据是为什么称之为报德或者是称之为艺术呢？因为他在八九十三清净地的时候呢，他的这个初定入定无分别智慧都得到自在了。那么在初定位无分别智慧也能够得到自在的缘故呢，他的这样一种果报马上可以成熟，任应可以成熟的。所以说是叫艺术或者叫报德像这样报呢，就说是这个艺术果报的意思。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说他无分别智慧自在的缘故，他修什么善法马上就可以成熟的然后当下可以成熟的。所以说他就相当自在。所以从这个方面讲的话，艺术呢就说是这个这个果报马上成熟就报德。所以说呢，因为他的果报马上成熟的缘故呢，他也可以顺利的或者就是说迅速的修持十度的修法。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指这个报德或者说是艺术发心从这个方面进行了解的。然后呢，就是第四者呢，就是指无障无障发心呢，是指佛地所设的。那么佛地所设的无障发心呢，有些地方讲大悲圆满断障发心，那么实际上和这个无障是一个意思。那么就是说是佛地呢，它的这个烦恼障所知障就是说彻底断尽了。总之和他的这个习气反正呢什么都没有了彻底的清净。所以这个方面叫做无障。他的大悲心呢他的大悲已经圆满了。所以说呢这个佛地的发心呢叫无障发心。
那么讲解这个无障发心的时候，佛地所示的发心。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了解呢，佛地的这个发心啊，是世俗心吗？还是圣意心？啊，就是这样的。以前大概也分析过这个问题。实际意义上呢，可以说是这个佛地的这样一所谓的无障发心呢，它绝对不是世俗心，没有一点世俗心的味道，没有一点世俗心的这个体相，完全都是圣意心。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世俗心呢，它是一种私心所，前面讲得很清楚，它是一种这个第六意识所设的第六意识做本体，然后心王做本体，然后呢，它的这个私心所缘智慧缘众生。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一种私心所。如果是私心所，肯定是安立成世俗，而佛陀呢不可能还有这样的一种私心所。佛陀呢绝对呢没有这样一种世俗发心，像这样一种第六意识和他的心所的彻底断尽的。所以说呢，从这个角度来讲，绝对不会有世俗心的它绝对是只是圣意菩提心。但是呢，因为就是说是以前就是说从这个小质量道一直到十地末尾之间呢，视线上面呢就是三个无数劫当中呢串习世俗菩提心。所以说呢，就好像一个东西就一个这个什么，就是味道很浓的东西呢放在这个染的衣服或者说放到一个罐子里很长时间，它的味道一下子不容易清净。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到佛地的时候呢，世俗心的这些可以说圆满的功德呢，全部是具备的没有一个不具备的，没有一个不圆满的。它虽然世俗菩提心已经断尽了，但是呢，就是说世俗菩提心的功德是通过圆满增上的方式，在佛相续当中如是安住的。所以说，如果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那么就说是以前康波他们在就说这个讲这个地方的时候呢，依靠现观庄论的很多讲义进行详细学习的时候呢，实际意义上呢，像这样的话就是菩提心世俗菩提心只是圣意菩提心的一个影像而已。只是圣意菩提心的影像只是圣意菩提心的影像。所以说真正的菩提心呢绝对就是佛地的这样一种这个无分别智慧，从这个方面安立了这个菩提心。但是呢，必定有这个缘佛果，或者说是缘这个综合症这样一种这个体相吧。所以说呢，可以安立成这个世俗心，或者就是说从一个方面讲佛地为什么没有世俗心呢？因为呢，就是说从这个刚发心的时候，我们说乃至菩提间我发菩提心。所以说一旦成佛，他的菩提心他的这个誓愿力呢，就那个时候就中断了。像这样他的菩提心的本体呢，那个时候就舍弃了。所以说肯定是要舍弃的，世俗菩提心要舍弃，在佛地的时候绝对要舍弃的，他不舍弃是不可能。他发愿呢是乃至成佛之间，如是我要不舍这个菩提心等等等等。所以说像这样观察的时候呢，佛陀是绝对没有世俗菩提心的，但是有世俗菩提心功德，相续当中唯一具足圣意菩提心。所以说像这样一种无障呢就是从这个圣意菩提心的方式而安立的。发心依诸地发心依诸地呢，就是说是菩萨的所发的菩提心呢，依靠诸地而安立有4种差别。那么依靠诸地而安立4种差别呢，就是说前面讲到了从资粮道、加行道乃至于佛地之间如是安立的。那么这样的安立，我们应该了解有4种，或者说有5种吧有5种。那么信行呢可以分开讲，就是资粮道和加行道的，如果分开讲的话就是5种。那么就是说如果就是像这样经济和报德呢，也可以从见道和修道方面安立的。所以说如果是这方面讲，如果把这个信行分成这个资粮道、加行道，把这个净依这个和报德呢安立成见道和修道，然后再加上佛地的话，那么实际上5种。那么这个当中呢有4种讲的话有4种。那么这5种发心或者是4种发心到底是怎么样安立的呢？是不是说有5种菩提心的本体呢？不是说有5种菩提心的本体，它是一种菩提心的相续，在不同的地位安立了5种名称。就是或者安立4种名称。以前我们大概也讲过了，比如说一条河呢，像这样的话，在色达呢叫做色达的河，然后流到卢霍的时候呢叫卢霍的河，然后流到成都的时候叫成都的河。所以说呢，它只是一条河，但是在这个流经不同的这个地域的时候呢，它的名称不一样。它名称不一样。所以说呢，我们说信行发心、净依发心、报德发心、无障发心，它有4种差别。这种差别它这个本体绝对不是别的他体的，它是一个菩提的相续。也就是说，所谓的这个菩提心呢，我刚开始发小乘就是不是小乘，小质量道这个发大乘菩提心升起来的时候呢，到乃至于成佛之间，这一个菩提心的就是说这个像这样相续呢，它就是一个相续。只不过呢，在质量道加行道的时候呢，它安立这个信行发心；一到了这个像这样菩提心的相续流到见道的时候呢，或者流到这个可以说1到7地的时候呢，安立成净依发心；然后流到3境1地的时候叫报德发心；然后呢，到这个最终的时候呢，它叫无障发心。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从这个方面呢进行了这个安立。所以说它不是说是别的5种发心的本体，它是一个相续安立5种名称流行不同的这个地域的时候呢，安立5种名称。
那么下面呢讲第二个呢，以根等而分啊，以根等而分，就是说呢，以这个大乘菩提心呢，再以根等11种体相来分别，从11个侧面进行分别。那么这个和前面这种地位而分的差别之处在哪里呢？前面这个地位而分的差别之处是在于由浅入深，它有浅和深啊层次上的差别啊，这个从这个层次的深浅啊进行分别的。那么以根等而分呢，它是从不同的侧面来分的啊，不就一个菩提心呢，不同的侧面，比如说我们观察一个人啊，从他耳朵观察，或从他前面后面观察，方方面面都有他观察的之处的。所以说一个物体它有很多侧面，所以说以根等二分呢，它就从11个侧面来分别，或者说让我们了解所谓的这个大乘菩提心。所以说前面以分以地位而分的话，它有前面是一个深浅而分的，然后下面呢是一种不同的点、不同的侧面从这个方面来分的。那么以根等而分呢，它就从这个11个方面11个方面呢进行这个观察。那么就11个方面呢，那么就说讲到了它的根，然后呢它的这个意乐，它的这个所性它的所缘，然后呢它的所成它的所住，然后呢还有它的这个障难有它的障难，然后它的功德，它的自性，它的出离，然后它的究竟。那么从这个11个侧面呢讲到了大乘菩提心。所以说我们去学习这样一种论点呢，就是真正可以从方方面面了解这个菩提心从这个不单单是从一个侧面或者两个侧面了解，一旦把发心品学完之后呢，我们可以知道大乘菩提心还有很多分类从它的比喻，从它的分位都有可以了解的。那么下面呢，我们就对11个这个侧面呢次第的这个讲解。首先第一个呢就是说它课本当中以根等而分这个根呢就是说是根还有后面的10种，实际上是以根等11种而进行分别菩提心。所以说课本当中根应该知道是根本的意思就是根本。那么就是说是下面讲第一个，就菩提心的根本是什么呢？宋词当中讲菩提心的根本就是大悲菩提心根本就是大悲。也就是说呢11种以根等11种呢在宋词当中不明显不明显，它的宋词呢是圆满的它就说是根等所表达的这些这个含义大悲等这些方面明显，但是呢什么是根呢，或者就是这样一种这个意乐是这个方面不明显，是通过它大悲利物来表现的。那么首先我们就讲宋词还没见是吧？大悲与利物大法将总之圣域一大户受障及真善，福智与修度即以地门，出根至后进随次解应之。那么最后就是这两句呢，就出根至后进他就大概提到了，就第一个和最后一个提到了，就第一个呢是根本，最后一个是就近，所以说呢出根至就近就随次解应之随这个次第呢应该了解应该知道。那么我们就开始讲从根至就近是怎么样安利的呢？那么第一个呢就说它的这个根本，那么就是大悲心。大悲心大悲呢是菩提心的根本这个我们就知道了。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就是说我们如果真正要分析一个菩提心的话，你首先要修大悲如果你大悲不修圆满的话，你的菩提心是无法修成的。所以说所谓的大悲呢像这样的话，大乘菩萨呢看到这些众生受苦的这样一种这个情景的时候呢，内心当中无法堪忍众生的痛苦，为了让这些众生离开痛苦，所以说呢开始发大悲心或者开始引发这样一种大菩提心。那么他就想呢，要让众生的这个痛苦消失，那么怎么办呢？必须求佛果就是这样的。所以说呢，他从这个大悲心引发而开始引发菩提心的。因为说呢可以说大悲心的根本呢就是说菩提心的根本就是大悲。那么这是第一个方面根而讲的。第二个方面呢，就是它的这个意乐唐译当中讲依止，实际上就是意乐。那么意乐在宋词当中讲就是利物就是利物。那么这个利物呢，我们就说通俗一点呢，就是利益众生利益众生就是这个地方讲的利物。那么像这样的利物呢这个地方是第一次出现，那么后面还要出现这个所谓的利物。这个利物呢实际上就是利益众生的意思就是这个物呢可以指众生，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利物就是指利益一切众生。那么为什么说可以说是这个他的意乐就是利物呢？因为就是说菩萨他的这个意乐或者他的本体他的发心呢，像这样的话他这个意乐呢就是为了利益一切众生而发起的这种善心，他就是为了利益众生而发心的。所以说他这个意乐呢就是利物从这个方面进行这个二者之间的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对照吧，二者之间的关联呢就是说是他自己为了利益一切众生而发起这样一种这个心，发起这种心。所以说大悲心他自己的意乐是什么他的意乐他所欲或者他的意乐是怎么样呢？他就为了度化众生，我就是为了度化众生我开始修持的。所以说他的这个大乘菩提心的意乐就是利益一切众生这个方面应该了解了。
然后呢，大法降种子，那么这个降字呢不是一个特别的意思不能理解大法降这个方面好像有的时候呢就大法降好像有一个意思，这个地方不是大法降这个方面这个降字呢就说一个过渡的词，就像这个雨以及像这样一种这个方面是一个意思，所以说呢这个降字呢它就说是这个大法与种字。大法及种字就这个意思，所以这个降字呢，它不是有和这个大法，也不是和种字连在一起讲，它就是一个过渡的词，就和这个与和以及等等，这个是一个意思的。所以说呢，就说这个大法这个大法就是所性就是所性，菩提心的所性就是大法。那么就是说，升起菩提心，它要以什么作为性解处呢？以大法，这个大法就是指大乘佛法。那么菩提心呢，必定呢就说是这个大乘修行人他自己的这样一种这个升起来的。所以说菩提心它的这个所性解之处它要对谁升起性解呢？他就对这个大乘的教法升起性解，因为大乘教法当中讲到了菩提心，讲到了菩萨行，讲到了佛果，讲到了种种就是说圆满资粮，讲到种种对治障碍的方便。所以说呢，菩提心的所性处就是大乘佛法。所以这方面呢，就是了解，就是说所性呢就是大法。然后呢，就是说它的这个第四者呢，就是这个所缘。所缘是什么呢？所缘就是种子这个种子。那么这种子如何了解呢？这个种子两方面可以了解，一个就是一些种子佛果的智慧，这个也可以了解。因为这个菩提心它所缘呢就是种子它就是种子，为了得到种子它去奋发的，所以像这样的种子呢，可以理解成佛果佛果的智慧。然后第二个种子呢，按照讲义当中讲那么所谓的种子呢，它就是二无我的智慧就二无我的智慧呢，安立成种子，就是说这个菩萨他自己为了圆满二无我的智慧呢，像他为了圆满二无我的智慧，他通过文思修的方式，像这样的话就是这个获得这样一种二无我空，二无我空的圆满的智慧。所以说呢，这个种子就成了菩提心的所缘处我要获得这样一种二无我的空性。所以像这样的话，二无我的空性这种智慧呢，就是我菩提心的所缘就是我要得到你，像这样我要就是缘这样一种二无我的空性作为所缘的。所以说这个菩提心的所缘呢，就是指种子从这个方面呢应该了解的。然后呢，就是说这个第五者，那么就是说是这个第五者呢，就是指这个菩提心的它的这个所成这个成是什么意思呢？就有点像成骑的意思像这样这个车乘或者是马匹等等，像这样的话就是所成。那么这个它的所成是什么呢？所成呢就是圣欲。那么在这个在这个宋词当中就讲圣欲就是它的所成。为什么圣欲是所成呢？那么就是说，因为菩萨他要从地上地，从地登地的话，像他也就是他自己安住一地的时候呢，他非常想得到二地。那么他想得到二地，他成什么呢？他成圣欲而去的就成圣欲，他就凭借这样一种圣欲，就是说殊胜的希求。这个圣欲就是说它字面上的意思，就是说殊胜的希求的意思就很殊胜的希求。就菩萨内心当中对登二地方面的这个希望它非常的强烈非常的强烈，他就乘着这种强烈的欲望，他就可以登地。所以像菩提心的所成就是圣欲这个方面呢必须要了解的。然后呢，下面讲菩提心的这样一种所住菩提心的所住，菩提心怎么样安住呢？在宋词当中讲大护大护这个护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护就是戒律的意思。那么就大呢就是大乘戒律我们就说大护实际上就是大乘戒律。那么菩提心的所住，它住在哪里呢？它就住在大乘戒律当中。大乘戒律有什么呢？大乘戒律就有禁止恶行戒就摄善法戒，然后呢有饶益有情戒。所以说呢，就是说这个方面呢，就是说这个菩提心你要安住，使它不失坏的话，你不护持这个戒律，你不通过三种戒律护持你的相续，是根本不可能的事情。所以说呢，就是说大乘戒律就是它的这个所住处，菩提心的所住。只有就是说是安住或者守护三种戒律呢，你的菩提心才能够安住菩提心才不会失坏。所以说平时我们讲，你发了愿菩提心，你还要守持这样一种这个戒律，要这个禁止恶行戒。反正呢，一切这个升起烦恼的行为，一切和菩提心相违的这些这个像这样一种恶业呢，全部要断掉，这个禁恶行戒。然后摄善法戒呢，所有的善法只要是对这个成佛稍微有这样一个帮助，小小的善根呢就是都要去这个修持就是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可以说是摄善法戒。然后呢，就是说你的这些一切行为呢，都要利益众生而奋发，这个饶益有情戒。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如果真正能够安住这三种戒律当中，你的菩提心就不会退失，就会安住下来。所以这个就是菩提心的所住。然后呢，下面就是讲菩提心的障难。菩提心的障难是什么呢？就是宋词当中讲受障
受障。那么就是说讲它的意思呢，为什么说是这个受障是它的障难呢？因为如果升起了一诚心的话就是说你如果说你真正的升起了个求一诚的心就是说是求小乘，或者就是说是求这个求声闻求圆觉这样心的话，那么是障碍你就是说是升起这样一种菩提心的。那么在这个宋词当中的受障的受字如何了解呢？那么就说是这个受菩提心你说你要去，我说要发菩提心，我要接受菩萨戒，我要去受戒，我要受菩提心，就是这个，就是说你升起或者说是受菩提心的障碍，那么就说是这个升起小乘心。如果你有小乘心，你根本不可发菩提心的；如果有小乘心，根本不可以受菩萨戒的。所以说，像这样一种这个受菩提心就说是个戒律的障碍是什么呢？受菩提心戒律的障碍，那么就是这个小乘心。那么如果连小乘心都不升起，何况说求世间八法的心呢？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讲这个世间八法的心也绝对不能升起，因为你如果世间八法的心升起来的话，乃至无法升起小乘心的，连出离心都升不起来。所以说你何况说要升起个大乘菩提心呢？因此说这个方面讲得很清楚。如果我们真正的心当中要升起这样一种这个菩提心，要受菩提行的话，那么就必须要断掉求小乘的心，那么就说世间八法的心更不要说。就是说像这样的话，首先安住在出离心的基础上，再去度化一些众生再就是舍弃自利度化这个众生的心升起来，这个方面就说是这个菩提心升起的甚远。反之就是这个受菩提心的障碍，这方面就是障难必须要了解的。然后呢，就是说是下面再继续讲，那么就是说是这个第9了吧，是吧？第8个。6、7、8，对，第八个呢就是这个真善。那么这个真善是讲什么呢？以菩提心的功德。菩提心功德是什么呢？菩提心功德有的时候我们讲菩提心功德是什么呢？其实我们就是说不出个定义来，但是这个地方讲菩提心功德就是真善就是真上善法。真上善法就是菩提心功德，他菩提心就能够真上善法反正就是说一切世俗善一切圣义善他就能够真上，而且所真上是什么呢？便于一切众生界，便于一切虚空界，便于一切法界的。像这样一种这个功德，这样的善根呢，就是通过菩提心而真上的。所以说菩提心的功德它就是真善就能够真上善法。所以像这样的话就讲到一个一个对应的这个方式。然后下面讲呢菩提心的自信是什么？菩提心的自信到底是什么呢？菩提心的自信就是福智。福智就是菩提心的自信所以说有时候我们讲呢，就是说是这个所谓的菩提心不外乎就是这个愿和行两种。那么愿和行两种，那么就是说行心呢，我们可以说下面讲度摄品的时候也是讲所谓的一切六度全部包含在福智当中，福智就是六度的自信。所以说从这个角度来讲呢，福智就是菩提心的自信这个我们讲得很清楚。什么叫菩提心？菩提心的自信是什么？以后如果要回答的时候，或者要抉择的时候，菩提心的自信按照庄严经论的宋词来讲，它就是福智。福德和智慧就是菩提心的自信。所以说我们要修菩提心呢，肯定就是一个是这个大悲，一个是智慧了。或者是说修持菩提心要圆满菩提心的话，要么就布施持戒安忍精进禅定智慧，怎么样的话都是福和智两个方面包含的。所谓的大悲心呢，它可以说是福方面包含的福的质量大悲心。然后呢就是说空性质量呢，就相当的话就是智慧。在这个世俗当中呢，他认为要救度一切众生，但是在这个圣义当中呢，没有一个众生可以安置的，每一个众生可以度化的。所以说呢发大悲心呢就是福德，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每一个众生可以安置，就是智慧。像这样的话就是了解菩提心的自信就是福德和智慧两种质量或者就是说福和智两种自信，两种为自信的。那么下面呢就是讲这个菩提心它自己的出离是什么呢就是出离心这个出离。菩提心的出离是什么菩提心的出离就是宗旨当中讲到的修度。修度呢就是说如果要这个解释这个修度呢，就是讲修习10度，或者修习6度，或者修习10度。那么为什么说这个修习6度或者修习10度是菩提心的出离呢？那么你通过修持6度或者10度呢，可以从轮回当中获得出离。你这个大乘菩萨，你要从轮回当中获得出离，你不修持6度是根本出离不了的。所以说不管是你暂时从凡夫到初地菩萨这种出离，你要修持6度之外，你就是说你要从这个微细的轮回当中，要从边际的生死当中出离，也必须要修持6度或10度。那么就是说究竟的出离当然是成佛。所以如果你要真正从这个粗细的轮回当中出离的话，单单是修持10度或者6度的修法。所以说我们说菩提心的出离呢就是修度这方面都是从可以说以前我们可能没有接触过的这些方式在抉择的确实是相关抉择的方式呢，都是以前没接触过的。所以他的菩提心的出离呢就是修度。然后呢菩提心的究竟是什么呢菩提心究竟呢在这个宗旨当中讲即地地满，就是地地满就是它的究竟。那么为什么叫做这个地地满呢？有的时候我们讲一个字就够了嘛，地满就够了，为什么要地地满呢因为就是说是这个菩萨还有10地有10地，它这个可以说是菩提心的圆满，菩提心的究竟呢
每一地都有每一地都有它圆满的时候。比如说你一地要登二地的时候呢，你在一地的时候修持它的这个菩提心，然后一到二地的时候呢，你就二地的质量圆满了二地菩提心就圆满了，然后乃至于三地的菩提心圆满了。所以说呢，这个菩萨他有从地上地的这样一种情况，所以既然有从地登地的情况的话，就是说菩提心的圆满，菩提心的究竟呢是每一地都有的。每一地都有地地满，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说这个有地登地，每一地都有圆满的这个部分。所以说菩提心的究竟呢，就是指地地满。当然，如果究竟来讲唯一是佛地，也就是说呢，在这个地地满呢，就是菩提心的究竟呢，就是说从这个一地到十地之间吧，像这样的话都有安立的都有安立这个地地满的。这方面是从一地、二地乃至于十地之间，每一地这样安立的时候呢，地地满。然后呢，还有一个呢，就是说是世俗菩提心的。有学到的菩提心的圆满它的究竟是哪里呢？有学到了这个菩提心的这个圆满地位是在金刚喻定的时候。金刚喻定的时候呢只能从金刚喻定安立，不能安立成佛地佛地是无学地了。所以像这样的话，就是说真正的这个菩萨地菩提心，或者说这样一种世俗菩提心圆满的这个圆满的阶段，或者说真正的有学地它这个菩提心究竟的阶段，就是金刚喻定。然后呢，无学地呢，它是所有一切菩提心的圆满的这个究竟的圆满的阶段。所以说，究竟的圆满阶段是在佛地，然后有学地圆满的阶段是在这个金刚喻定十地末尾。然后呢，每一地就是从一到二地的时候，都有它各自菩提心圆满的时候。所以像这样菩提心的究竟呢，是指地地满。那么在这个颂词当中也讲到出根之究竟出根之究竟呢，就是说最初第一个就是第一个是什么？第一个是根本就是大悲嘛。我们前面讲到第一个就是大悲，所以叫出根。后进呢，就是最后一个是什么呢？最后一个是究竟所以它是按照这样讲的。最初呢是根本，最后呢是究竟。所以说出根至究竟之间呢，它有11种它有11种，11种的话随次解应知随着它的次第这样解说，随着它的次第解了应该了解，就是菩提心它自己的这样一种这个分类菩提心的分类就从11个侧面呢进行了观察。然后呢，下面我们再讲第三个科判，以表示仪规及法性真谛获得而分。那么这个第三个科判呢就是讲出世俗不是出世俗的发心和这样一种这个法性发心的这样一种这个分类。那么它的这样一种分类呢，和前面两种不同之处呢是什么呢？那么一个是世俗发心，一个是圣意发心。所以说呢，它的这个分类就是世俗和圣意就从这两个侧面来分的。前面呢有一个是从地而分的，就是从这个圣解行地来至于这个佛地之间怎么样分的。然后呢，第二个呢以根而分呢，是从11个侧面分的。那么第三个呢是以表示仪规，那么就是说世俗地的这个怎么样得菩提心，还有就是说是圣义地当中怎么样通过法性而获得菩提心，从这个侧面而分的。所以说三个科判的不同之处呢，就需要如实了解。那么首先呢，讲第一个颂词，有力即音力，根力亦文力，四力总二发，不兼即一兼。那么这个就是说讲这个可以说是通过这个讲解的时候呢这样一种这个表示仪规和法性真谛这样讲的时候呢，首先讲表示仪规的这样一种获得，就是讲表示仪规的获得。那么表示仪规的获得呢，在这个讲解当中实际上也讲过吧，它主要就是说自己发起一种这个善心所，发起一个私心所，然后呢通过这样一种阿舍离的这些这个引导讲解，然后呢就是说传戒的方式等等，通过这个方面呢得到一个菩萨戒或者得到一个菩提心。那么这个方面呢主要是从世俗分别心的角度进行安利的。法性呢主要是从这个登地之后不依靠仪规，什么时候你见法性，什么时候就得到这样一种这个法性真谛的这个法性真谛的这样一种圣意菩提心。那么就是说是真正的这样一种这个圣意菩提心呢真正这样一种圣意菩提心呢，可以说呢就是在这个佛地的时候是圆满的，然后呢就是在这个一地到十地入定位的时候呢也是圣意菩提心就一地到十地之间呢他就说入定位全部是圣意菩提心，出定位都是世俗菩提心这样安利的。然后呢十地金刚就是说是十地末尾这个金刚喻定呢这个也是世俗菩提心还是世俗菩提，因为它是世俗菩提心圆满的阶段。所以说金刚喻定呢，它就是还是一种这个可以说世俗菩提心的本体。那么自然道加行道呢，绝对没有圣意菩提心的就是像这样的话全部都是世俗菩提心。所以像这样的话从这个方面一个了解的世俗菩提心的本体呢，前面我们讲过，它主要是一种这个分别心的状态，它用私心所然后呢圣意菩提心呢，它是无分别智慧它就是说圣意菩提心实际上就是一种无分别智慧的状态。所以说像这样无分别智慧呢，就说是绝对是大乘才有的，小乘没有。小乘虽然也有这样一种这个人物的空性但是因为根本没有证悟这样一种法物的空性这方面没证悟的缘故呢，我们说小乘绝对没有无分别智慧
如果有都是相似的。所以说呢，我们说无分别智慧就是圣义菩提心就不能够认为小乘不是也有无分别智慧嘛？所以说小乘也有圣义菩提心嘛，不能这样安利，因为小乘呢根本没有真实意义上的无分别智慧。所以说真实的无分别智慧，我们讲它是圣义菩提心的时候呢，绝对只是就说是只是安利在这个大乘的见道以上的入定无空中的。所以像这样就讲到了这个世俗心和圣义心二者之间的差别。那么第一个宋词呢，主要是讲这个通过表示仪轨而获得的时候，世俗菩提心的获得的方式是怎么样的呢？他就通过这样一种宋词进行讲的。那么这个宋词呢，我们前也学过，接触很多次了。像这样可以说像这样一种三界论当中或者是这个释迦佛广传在讲精行品的时候，都是引用这个宋词。只不过有的时候呢讲五种谛，这个方面讲四种谛。实际上五种谛、四种谛呢，它是这个可以说是这个广讲或者说略讲就是说这个开口不同而已。实际上呢，就是可以在四种谛当中包含的。那么四种谛当中，第一个是有谛，第二是因谛，第三是根谛，第四是文谛，就像这样的。那么这四种力呢，我们自己开始宣讲。第一个呢就是有力，那么有力呢就是说是善友的人以善友的帮助而发起的菩提心。那么这个善友呢也是包含善知识，所以说呢一个善友一个道友说你必须要发菩提心，发菩提心呢你可以成佛，发菩提心呢有很多怎么样好处，他就把这些大乘经论当中所宣讲发菩提心的种种功德给他讲。他就是说一劝解之后呢，他这个不深就是了解的不深大概知道发菩提心就是好。所以像这样的话，他一下子通过有力，通过善知识的劝请发心的。所以就好像就是说比如说从这个内地刚来的一些居士呢，在上师那儿听法的时候，上师说你们要发菩提心现在发菩提心，他们就开始我现在开始发起菩提心。就像这样一种方式呢，就叫做有力通过这个有力善知识的这样一种劝请呢，发起的菩提心呢。这个是第一种发心的方式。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因力这个因是什么？这个因就是种性的意思。那么种性呢就是通过种性力而发心通过种性力而发心，就大乘菩萨的种性它苏醒了他已经苏醒了大乘菩萨的种性，所以说自然而然呢就发起了这个大乘的菩提心这个就是因力或者就说是种性力而发心的情况。那么第三者呢就是根力这个根是什么呢？这个根呢就是善根的意思，就是说通过善根力而发心。通过善根力而发心呢，它有大概有两种情况嘛。第一种情况呢就是讲他以前曾经发过菩提心前世他曾经发过，他前世曾经发过菩提心，所以说呢依靠这个善根力今生当中又开始再次发起菩提心，所以这个方面也叫善根力。然后第二个呢就以前他修持过这些这个和相应于大乘就是说这个道体的这个善根布施持戒等等这方面的善根他休息过的缘故，这个善根力成熟不可抑制的没有办法阻挡的，他就升起来这个菩提心。所以这个方面就叫做这个根力善根力的发心。那么因力呢就不一定有这个虽然因力发心呢也有可能有这样一种这个有力或者说也有可能有根力发心，但是这个因力它主要侧重于大乘种性的苏醒从这个侧面来讲呢，虽然不排除就是说他又具备又苏醒大乘种性又以前发过菩提心又积了个质量都可以具足，但是呢侧重点讲因力的时候，它主要是讲大乘种性的苏醒这个角度来讲。根力善根力呢也不排除绝对也不排除它大乘善根的苏醒大乘种性的苏醒，但是呢它的侧重点呢是在讲他以前曾经发过，或者说他这个以前修习过某种资粮，所以说通过这个善根力的成熟，他自己呢升起菩提心的。然后第四者呢就是闻力就是说听闻力。那么什么叫听闻力呢？就是说听闻就是说大乘的经论，听闻到大乘的经论，真正系统的听闻的发菩提心的这样一种种种的本体它的体相功德等等等等，全部系统听闻之后呢，内心当中自然而然呢就说是因为了解了菩提心，他自己发菩提心的，所以这个方面叫做闻力。这个闻力呢也有这个两种，一个是新闻的第一个呢就是这个第一次听闻就是说以前没有反复听闻就是新闻的。第二个方面就是说以前曾经听闻过，这次又听闻，所以像这样的话也可以帮他发起菩提心。比如说现在我们就说在这个就是学习这些这个大乘的经论的时候呢，就是说这大乘经论当中又讲到了发菩提心的本体都讲到了，然后以前呢自己也听闻过，所以说在听闻在第二次重复听闻这样一种经论的时候呢，又升起菩提心的。所以像这样的话，这个方面呢就是讲的这个闻力的就是从这个四个力升起来的。那么第三句呢就讲四力总二发。四力总二发什么意思呢？就是依靠这四种力呢，总的安利有两种发心总的安利有两种发心，就通过前面所讲的四力有总的可以安利两种发心的这个情况。那么就是总的安利两种发心的情况怎么样的呢？哪两种呢？就是不坚即坚。
不兼即兼。那么就是如果要可以说不是种分别讲的，当然就4种了。但是呢，如果说总的来讲的话，就是2种，包含在不兼及以兼当中。那么这个及以就平时我们以及实际上一个意思。那么就是说以前在这个就尤其在这个当中，以前古代的话，他喜欢用及以，但是现在我们喜欢用以及。所以像这样这个及以是第一次出现，那么后面还要出现这个及以，所以这个方面及以就是以及的意思。那么就是说是这个2发呢，就是不兼的发心和这样一种这个坚固的发心，就是包含这2种。那么怎么样包含哪个是不兼，哪个是兼呢？那么就是这个有力发心它是不兼的。有力发心，因为它是他的大乘种心也没有苏醒，他以前呢也没有再修过菩提心，也没有积累过资粮，然后他自己也没有系统听闻过这样菩提心的教授，单三十四劝请集发个菩提心吧，他就发了个菩提心。所以像这样一种菩提心没有任何根据的实际上单单是一套34的语言，或者说某种场合当中大家都发了，我也要发。所以像这样的话，他这种这个发心呢，它是没有可以说一个坚固的这个基础的缘故，所以说一缘它就会退失。所以说这样一种有力发心它是不兼的不坚固的。后面就3种呢，就是说因力、根力和闻力呢，这3种是这个坚固发心。大乘种性苏醒呢，就是没办法阻挡的，岁月时呢再怎么违约它不会退失。然后善根力成熟呢，这个菩提心呢它也是很稳固的违愿意出现的时候它也不会退失的。然后听闻力它是系统的听闻了大乘的经论，所以说它对这个菩提心的本体修法等等，或者就是说他的退失的过患，或者就是说增长保持的功德，或者灭罪的功德，或者说是增福的功德，或者说究竟成佛的功德，反正方方面面的这样一种功德，全部已经听闻之后发了心。所以说一旦遇到违缘的时候他依念这个经教，他不会退失。所以说呢，闻力呢也是坚固的。就是说像这样的话，就是四力总2发，不兼即以兼。像这样的话就讲到了这个就是说这个依靠仪轨而得的这样一种这个发心的这个这样一种情况。虽然在这个宋词当中他没有提到过仪轨而得这个仪轨而得呢就是没有提到过的，但是呢就是这个4个当中都包含了全部包含了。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说是提这么一提依靠仪轨，比如说你在三十世面前发心的时候呢，他像这样三十世通过语言表示你自己内心升起来的时候呢，也可以发起菩提心。虽然有的时候这个通过仪轨而得呢，它是指受戒的时候，受菩萨戒，但实际上呢，通过仪轨呢，这个仪轨有广义和狭义嘛，所以说通过三十世的劝请这个语言等等，像在你自己内心当中具备这样一种发心的动念，这个时候也可以算是仪轨而得。因力根力、闻力实际上都是可以从这个方面进行安利的。所以说讲是没有直接讲，实际意义上也包含了仪轨而得的这样一种这个世俗的粗大发心的这个方式呢，就是从这个宋词进行讲解。那么今天就讲到这个地方。